欢迎各位同学一起来学习子因数分解，我是陈继度老师。我们在看子因数分解的时候，首先来学习一下质数。什么是质数呢？看好，15等于1乘以15，可以吗？也可以等于3乘以5。所以15呢有几个因数？有1、3、5跟15。OK， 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个数字咯 ，11。11等于1乘以11，它还可以等于其他的整数相乘吗？没有哈。好，那再来看一个23等于1乘以23，它也没有其他的整数可以相乘起来得到的是23哈，除了1跟23之外。那我们在数字上面呢，如果它是大于1的整数，第一个条件要大于1哈，因数呢只有1跟本身，像这边的11跟23，它第一个它是大于1，第二个它的因数呢只有1跟本身，像11呢它有因数呢是11，那23呢有因数本身嘛，是23。OK， 像这样的数呢，我们就把它称为是质数哈。好，那我们来看看20以内的所有的质数是多少呢？那我们当然首先看1啦，那1有没有大于1？没有嘛，对不对？所以1不是质数。好，那我们来看2哦，2它有没有大于1？有，来看看2哈。好，2等于1乘以2，它还可以等于其他的整数相乘吗？没有哈。好，那2呢也是唯一的质数当中唯一的偶数。OK 除了2之外凡是偶数的都不是质数所以我们来看这个20以内的所有的质数，其实除了2之外4啦、6、8、10、12、14、16、18、20这些呢都是偶数，那偶数就不是质数。OK， 老师把它划掉了那我们接下去来看一下这个2，那24嘛，我们刚刚说是好，那34吗？3等于1乘以3，还可以等于其他的整数相乘吗？没有了所以3也是质数。那5呢是1乘以5而已所以5也是质数。7是1乘以7，7也是质数。那9嘞，1乘以9可以可是也可以等于3乘以3，对不对 ？OK， 所以9不是质数。OK， 来看看11等于1乘以11它是质数。13等于1乘以13啦，所以13也是质数。15除了1乘以15之外呢，还可以等于3乘以5，对不对？15等于3乘以5嘛，就像我们刚刚这边讲的好，所以15呢也不是质数。它除了1跟本身之外，还有其他的因数。OK， 17等于1乘以17，太棒了，它也是质数。19呢1乘以19，好，没有其他的了，所以19也是质数。我们用另外一支笔呢把它圈起来比较明显一点。2、3、5、7、11、13、17跟19。好，这几个呢就是20以内的所有的质数。来，我们练习一下看看下面个数呢是否为质数呢？首先是25。好，25来看看25除了1乘以25之外好，除了1乘以25之外，还可以等于什么？还可以等于5乘以5。OK， 所以25呢不是质数。29呢除了1乘以29，除了1跟本身之外，没有其他的因数了，所以29是一个质数。37是1乘以37，它也是一个质数。好，那125 1乘以125可以吗？它也可以是5乘以25。好，它除了1跟本身之外，还有5跟25的因数所以125呢不是质数。1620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偶数，对不对？那偶数呢，虽然它的数目字很大，那我们知道它一定不是一个质数了。OK， 所以我们的答案呢选29跟37。我们看练习题的第2题我们要指出1到100当中的质数有很多啦，对不对？刚刚我们20以内的质数2、3、5、7、11、13、47跟17跟19。
OK， 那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哦，除了刚刚那个之外，你看哦，19接下来是多少？19接下来是23，哦，那偶数都不用考虑哈，好，23再来是29，OK， 29以后再来31，再来37，好，39是它不是质数 ，OK， 39不是哈，好41，再来43，点点点。OK， 我们来看最小的质数，当然在这边啦，最小的质数是2，啊，最小的质数是2，老师写大字一点哈。那最大的质数呢？来看看哦，在100以内最大的质数是97，因为97等于1乘以97，啊，以前没有其他的数了哈，所以97呢是100以内最大的质数。OK， 太棒了。好，我们看下一页哦。哦，这一页讲质数嘛哈，那质数呢，你要知道它的定义是什么哈？第一，你一定要判定它一定是要大于1的整数。那第二个，它除了1跟本身是它的因数之外呢，没有其他的因数了。这就是质数哈。好，看下一页。接着我们来看质因数。质因数是什么呢？首先来看18， 18等于1乘以18，没有问题哈。好，那它还可以等于什么？它可以等于2乘以9，对不对？2 9 18嘛，哈。好，那除了2乘以9之外，还有可以3乘以6 ，OK， 好，那4乘以4 16，它就不是18啦。所以你看哦，18的所有的因数有多少呢？1、2、3、6、9、18，哈。老师看看，老师是这样的顺序去看的哈，1、2、3、6、9、18，所以18的所有的因数有这么多 ，OK， 好。那我们来看质因数是什么？因为我们这一页要讨论的是质因数嘛，哈。质因数是什么呢？质因数说，它本身是一个数，它是一个质数，本身是一个质数。例如，我们刚刚有讨论很多哈，2啦、3啦、那个5啦、7啦、11啦、13啦等等等哈，这些都是质数哈。它本身一定要是质数，还有。它除了是质数之外呢，它还要是某一个整数的因数。好，我们来看看这个哈，那18的所有的因数有1、2、3、6、9、18。那其中呢，这些因数里边2是不是质数？2是质数哈。来，你看2本身是质数，没有问题。好，然后呢，它又是某一个整数，某一个整数在这里就是18咯，对不对？好，其中2又是18的因数。所以2呢，在这个情况底下叫做18的质因数 ，OK， 所以我们圈起来了哈，首先是2，然后再来3， 3它是一个质数啊，对不对？3本身是质数，而且3又是18的因数 ，OK， 所以3在这个情况底下叫做18的质因数。好，我们再看看6哈，好，这个6呢，老师要用不一样的那个颜色的哈，为什么呢？因为6它本身就不是一个质数 ，OK， 所以它更谈不上它是18的，它虽然是18的因数，但是不是18的质因数 ，OK， 因为它本身不是质数嘛。同理呢，9也不是然后18也不是，那当然1呢，它本身也不是质数嘛，对不对？为什么？因为1的质数的定义是什么？一定要本身大于1，对不对？而且它又是其他，它的因数只有1跟本身。对不对？那它本身1就没有大于1啦，所以1呢本身就不符合质数的条件。OK， 好，所以我们选出来了哈。好，18的质因数只有2跟3。OK， 只有2跟3。好，那质数怎么选择呢？来看看哈，这里首先我写出这个数的所有的因数，这是第一个步骤。那第二个步骤就是圈出在因数当中的质数。你看首先我们写出18的所有的因数，对不对？1、2、3、6、9、18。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在因数里边去选择质数的部分，只有2跟3而已。所以2跟3就是18的所有的质因数。OK， 好，我们看看下面的例题哦。下面的例题呢，各位同学一定要动笔哈。那刚才你听老师在讲解的时候，你这个也要动笔一下哈。老师在这个上面有写什么，你就要跟着写哈。好，求下列个数的所有的质因数。我们看24，24会等于什么？24会等于1
乘以24啊，没有问题哈。好，它也可以等于2乘上12，太好了，它可以等于3、8、24，还有4、6、24，还有吗？没有了。所以它的所有的，首先第一个步骤嘛，写出所有的因数嘛，有1、2、3、4、6、8、12跟24，哇，好多哦。好，那第二个，圈出因数当中的所有的指数只有几个？只有2个，2跟3。所以24的质因数呢有2跟3而已。OK， 好，来看看第二个32哈。好，32可以等于1乘以32，也可以等于2乘以16，好，可以等于3不行4乘以8。OK， 没有了。所以32的所有的因数有多少呢？有1、2、4、8、16跟32。OK， 那第二步圈出因数当中的质数只有一个就是2，所以这个32的质因数呢只有一个，就是2。19很简单，19我们知道它是一个质数1乘以19而已没有其他的整数相乘得到19了。所以它有没有质因数啊？它质因数只有一个就是它本身所以是19。各位同学要注意它并不是没有有它的质因数呢只有一个，叫做19。也由这边呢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那个质数它本身就是它的质因数。OK， 这个质数本身就是它本身的质因数。可以好，63等于1乘以63这是基本班底的好，还可以多少呢？2不行它是奇数。好，3乘上21没有问题。然后4不行，5不行，6不行，7乘以9，7、9、63嘛。所以它的所有的因数第一步骤是多少呢？1、3、7、9、21跟63。那我们来选出第二步骤因数当中的所有的质数有3跟7其他都不是所以63的质因数有3还有7。我们来看看最后一个125等于1乘以125，哇，那个5写的超丑不过没有关系写得很清楚。OK， 除了1之外还有5乘以25。好，所以第一个步骤它的所有的因数有1、5、25跟125，那其中5是质数，所以它只有一个质数是5。OK， 太好了。好，什么叫质因数呢？它本身是质数，而且又是某一个整数的因数。它本身是质数又是因数叫做这个整数的质因数。接着我们要来寻找一下质因数我们说小于100的整数当中当然就是1到100之间嘛有哪一些数是有质因数17呢？有质因数17表示它是17的倍数。OK， 要注意有质因数17你要解释一下叫做17的倍数也就是说在100里面呢它是17的倍数的，当然就是17乘以1，对不对？等于多少？等于17，这是第一个数第二个数是17乘以2等于34。好，第三个17乘以3，老师一个一个写是51。好，第四个17乘以4 OK 等于68。接下来17乘以5等于85。好，再来17乘以6要注意了，这个超过100了，是102。OK， 102这个当然不算了因为它要说在哪一边，在100以内嘛，所以这个就不是。OK， 所以我们总共有几个啊？这边可以算得出来这一边总共有5个。OK， 所以答案那个有哪一些数有质因数呢？当然有5个好，答案是写17、34、51，还有68跟85这5个。OK， 好，可以吧？找出质数17在100以内的所有的倍数你要知道有质因数17，它的翻译出来呢就是在100以内17的倍数。OK， 好，我们看看这个应用问题这边1到100的整数当中有哪一些有质因数13呢？这个呢有质因数13，我们一样把它翻译变成是什么？
变成是13的倍数嘛，好，100以内13的倍数当然是13乘以1咯，对不对？等于13，没问题。13乘以2多少？它也是13的倍数嘛，26，一直乘到13乘以7等于91，然后13如果再继续乘以8。13乘以8呢是104，哈哈，这个104呢已经超过了什么？已经超过了100了哈，所以我们只有这边而已。这边总共有几个？有7个。OK， 好，那各位同学可以去算一下，13， 26，然后最后一个是91哈。当然乘以3、乘以4、乘以5、乘以6，各位同学自己去算一下哈。总共有几个啊？总共有7个。好，我们来看第二题。第二题，1到100的整数当中有哪一些有质因数3跟5呢？有质因数3跟5，它的意思是什么？这一句话，这一句话就是说它一定是15的倍数了。3乘以5等于多少？3乘以5等于15嘛，对不对？所以其实呢，它是要求1到100的那个整数当中呢，哪一些数是15的倍数？15的倍数呢，我们就可以来算了哈。15乘上1等于多少？等于15。没问题。15乘上2等于30哈，一直到15乘上6等于90。好，15再乘上7等于多少呢？105哈，105已经超过了哈，超过我们就把它划掉。所以我们总共这边有几个啊？总共这边加起来有几个？有6个。OK 乘以1嘛，15乘以2 30，一直到乘以6哈。那乘以3、乘以4、乘以5呢？各位同学自己去算一下哈。你要把所有的数通列出来哦。OK， 像我们这边列出来的一样哈。太棒了，来我们看下一个。接下去我们来看一题质因数的应用哈。陈老师有125个边长为1公分的正方形小木块，正方形小木块就是这样子哈。边长是1。边长是1公分，我们要排列成一个长方形。如果此长方形的边长呢，要是一个质数请问有几种排法？125个你可以把它排成一列 ，OK， 没有问题嘛这里是125，那边长当然是1，所以是125乘以1 ，OK 这边总共是这样子好，总共有1个、2个，到这边125个。你可以这样排，可是你也可以这样排啊，你也可以这样排虽然不成比例了但是这边呢你可以这样排，这里是25，这里是5个，可以吗？我们这样排2、3、4、5，对不对？好，1、2，一直排，排到这边 ，OK， 这边上面再排25个，这边再排5个，所以总共乘起来也是125个 ，OK， 好，那还有没有其他的排法？没有了所以我们就知道说，这个1不是质数啊，对不对？1不是质数1不是质数，那5呢是质数，所以我们就要选这个排法 ，OK， 有几种排法？只有一种排法，一种好，那这个如果用数字表示起来要怎么办呢？它是这样子125等于1乘上125，没有问题也可以等于5乘上25 ，OK， 那我们选择是这个方法好，答案，请问有几种排法？一种。好，那接下来这个类似的题目质因数的应用。小明有36个边长为1公分的正方形我们要排成一个长方形其中长方形的边长的一边呢是质数。要注意质数，请问它有几种排法呢？好，我们运用这个方法呢，我们就可以来这样做来，怎么做呢？36等于1乘以36，你可以排成这样子，排成一个长条形的这边是36个，这边是1，对不对 ？OK， 好，这样子那你也可以是2乘以18，没有问题吧？2乘以18等于36你可以排成像这样子。OK， 这边呢排成2排，太好了，这里是18，这里是2，对不对 ？OK， 好，你也可以是3乘上12，你也可以是4乘上4×9=36嘛，你也可以是6乘上6 ，OK，
好，总共有这5种排法哈。这个图形呢，各位同学可以照着去画画看哈。好，3乘上2， 2乘上18，它这一边呢是一个质数，没有问题。3乘上12，这个也是一个质数哈。他说有一边是质数嘛，所以2跟3、4哈，这2种方法呢是可以的。那4乘以9呢，4跟9都不是质数，6跟6也都不是质数，所以呢我们就只有选择这2种排法而已。请问它有几种排法？它有2种排法。好，第一种排法呢是2乘以18，第二种排法是3乘以12。OK， 太好了。我们接下来来看质因数分解哦，这是这一节的重点哈。好，什么质因数分解呢？我们首先来看看，也是一样，18哈，18是1乘以18，那我们也可以把它表示成2乘以9。好，18等于2乘以9，我们可以把它表示成像这样子。好，18 2乘以9，下面这2个乘起来等于上面这个数。OK， 好，这个2乘以9呢等于2乘上9等于3乘以3。OK， 所以这个9这个9可以把它表示成3乘以3。OK， 好，所以我们就发现说，太棒了，18等于什么？等于2乘以3乘以3，你看就跟这里是一样，2乘以3乘以3。OK， 好，我们来说任何一个合数，像这里的合数呢就是18嘛，对不对？可以表示为质因数相乘啊，就是质因数连乘的意思，连续的去乘了哈。好，那这里的质因数呢有2有3有3去相乘起来。你看哦，任何合数，18是一个合数，等于2乘以2，乘以3乘以3，质因数相乘。OK， 好，那质因数分解呢，它就是这样来的。那有另外一个方法老师用另外一个方法算给你看一下。18，我算在哪边比较好？算在这边比较好。18，去除嘛，对不对？反正除以2嘛，除以2得9，2 9 18，这是我们最传统的方法，对不对？OK， 好，然后再9再除以3， 3 3得9，这样子可以吧？所以是2乘以3乘以3。那这样子的乘法呢，我们把它演变成一个叫做短除法。短除法，老师这3个字要写一下短除法。OK， 短除法这样子呢，乘起来蛮麻烦的，所以我就把它演变成短除法是这样子的。首先是18我用2去除，很短嘛，对不对？2 9 18，有没有 ？OK， 好，然后再用多少？再用3去除得3， 3 3得9。所以我们就说，由这个短除法这个结果呢，就可以知道18就等于2乘以3乘以3，等于2乘以3乘以3。OK， 好，质因数分解最好的方法呢就是短除法，当然你可以用像这样的分析的方法也可以好，我们来看看这些例题好，质因数分解下列个数，首先是24我们可以把它变成是多少？2乘上12，对不对？根据这个方法嘛。那12呢，我们也可以把它变成是2乘上6，那6又可以变成是2乘上3，所以我们24呢会等于2乘上2乘上2乘上3，2乘上2乘上2乘上3。OK， 那我们如果用短除法呢，也一样可以来，老师用短除法算给你看24除以2得到的是1 2得2 2 2得4，然后这里是2 2 6 12，再除以2，这是3，所以24等于2乘以2乘以2乘以3，跟这边呢是一样的。OK， 太好了，我们来看看27我们也可以直接这样子3跟9 3 9 27嘛，然后这个9呢再用3乘上3得9，所以27呢其实是等于3乘上3再乘上3。OK， 那当然我们可以用什么？可以用那个短除法短除法老师还是要算一遍的27我们要熟悉短除法嘛，除以3 3 9 27，再用3 3 3得9，照样是3乘以3乘以3。好，那我们来看看这个36等于多少呢？我们要用质数的最小的先算
用2，质数最小是2嘛哈，好，2这36呢，2乘上18是36，好，18又是一个偶数，我还是可以用2 9 18，好，那9呢可以表示成3乘上3，所以这边36等于2乘上2乘上3再乘上3 ，OK， 好，照样的老师用那个短除法算给你看一遍哦，36除以这个是2，这是18，好，再用2 9 18，再用3 3得9，哦，照样是2乘以2乘以3乘以3。接下去是最后一个56哈，56来，老师用2也可以嘛哈，用2好，可是我们知道8 7 56哈，所以我们是7乘以8，可以吧？好，那8呢？8我可以把它变成是2乘以4，好，那4我们可以把它变成是2乘以2，好，所以这边呢就等于这个小的先写哈，2乘以2乘以2乘以7。好，在这里各位同学就可以发现说，我可以用直接看出来的，就可以用哪一个质数去除呢？就用哪一个质数去除了哈。好，我们来这边56，一样哈，我用7 7 8 56，然后用2 2 4 2得8 2 2得4，好，太棒了，2乘以2乘以2乘以7，好，那这个方法呢，各位同学要学起来哈。好，我们不一定要从最小的质数开始啦，我们有很明显的那一个质数开始就可以了，因为56等于7乘以8嘛，7也是一个质数啊，对不对 ？OK， 好，那各位同学，你有没有发现我们前面这一个都是什么？都是质数哈。OK， 所以我们这个步骤呢就叫做质因数分解。好，本节呢是在讲说任何一个合数，不是质数就是合数嘛，那这个合数呢可以用质因数去相乘起来，得到这个合数。好，这个概念要学起来哦。我们来看看下面这个质因数分解的练习哈。我们要将下列个数的质因数分解。好，那这里有一个24，老师还是要先写在这里哈。24呢，我们可以把它表示成2跟12，没有问题。那12可以表示成2跟6。6可以表示成2乘以3 ，OK， 好，那100呢？100可以表示成2乘以50，好，这个50是2乘以25，25是5乘以5 ，OK， 所以我们把它全部都串起来哈，就相乘 ，OK， 好，这个单独算出它的质因数分解，这个100质因数分解单独算出来，然后再相乘起来，2乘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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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总共乘以5次，然后再乘以3，再乘以2个5，好，所以是2乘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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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对不对？再乘上3，再乘上2个5，再乘上2个5。OK， 好，那这里边很长，对不对？我们如果把它定义成说2乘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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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乘了5次，好，我们可以把它定义成2乘上5次，这就是指数的意思哈，这就是次方的意思。OK， 2的乘以5次，那3呢？3乘以1次而已。那5乘了几次？5乘了2次。OK 哈，这个5的2次方是2的5次方哈，你要注意听老师怎么讲哦。好，这一边2乘以5次就是2的5次方，5乘以2次就是5的2次方。OK， 好，太好了。我们这个的步骤是什么步骤呢？首先将个数像在这边的我们有多少呢？有24，对不对？有100。24跟100呢分别质因数分解以后再相乘，乘起来呢我们的所有的质因数呢由小排到大，像这边呢2，这边虽然有2个2，我就把它排到这边去了OK， 排在前面嘛，因为2比较小，3比较大。OK， 太好了。好，这个是我们质因数分解如果它是有2个数相乘的步骤，就像这样子来，我们来看看这一个56。56呢，我们知道它是等于7乘以8，对不对？那8又等于2乘以4， 4又是2乘以2，所以这边呢是变成是7乘上2乘上2乘上2 ，OK， 就是56。那49呢？49我们可以7 7 49。OK， 2个都是质数呢再乘以7，再乘以7，有没有
前面这个质因数分解，后面这个质因数分解，然后再相乘，OK， 然后再来由小排到大哈，所以最后呢是2乘上2乘上2乘了3次，那7乘上几次？7也乘3次哈，7也乘3次 ，OK， 2乘以3次是2的3次方，7乘以3次是7的3次方。OK， 好，我们期望到最后的结果呢是像这样子的啦哈。好，我们来看看下面的质因数分解。这个36呢，我们当然可以把它变成是6 36，没有问题哈。那个6变成是2乘以3，然后6这里也是2乘以3，所以到最后呢是2乘以3乘以2乘以3。OK， 好，我们把它这个小的先写哈，2乘以2乘以3乘以3。好，各位同学你会发现说，老师这边36怎么没有用2先去乘呢？因为我们知道36是6乘以6嘛哈，我们只要到最后都是质数相乘就可以了。OK， 好，太棒了。那18呢？18我们可以把它变成是2乘以9，那9是3乘以3，所以再乘以后面这个18是2乘以3再乘以3，那我们就知道2乘了几次？2乘了3次。然后3 1 2 3 4 3乘了4次。OK， 你看这样的结果是不是很漂亮？对哈，太好了。来看看这个81我们可以把它变成是9乘以9，没有问题。我们到最后呢变成是3乘以3，这个9也变成是3乘以3，所以其实81呢是3乘以几次？4次，对不对？3乘以4次。OK， 好，再乘以这个16呢是4乘以4，没有问题。这是2乘以2，这边4也是2乘以2，所以16其实是2乘了几次？4次，2乘了4次。好，这样的结果写起来还不够漂亮，我们把2的4次先写在前面，然后呢3的4次再写在后面。OK， 太好了，来看看这一个165。好，165当然你可以分解变成是5了哈，5 35 5 35是33。OK， 那33可以用3，这是11。好，所以第一个是3乘上5乘上11。你看我由最小的开始，然后再来是5，然后再来是11。好，然后再来225可以用5。好，5 4 20 45。好，这里是乘上45。5乘上45是225哈。然后45呢变成是5 9 45，那9呢是3乘上3。OK， 你记得到最后都是质数就对了哈。好，它3乘了几次？3乘了2次，3乘上3，再乘上5，再乘上5。OK， 好，最后面3乘上了1 2 3， 3乘了3次，好，乘上5 1 2 3，乘了3次，5乘了3次，然后再乘上最后的11，这就是最后的答案。OK， 好，太棒了。那我们在这一页里边呢，学到什么？学到合并的质因数分解哈。好，如果有2个数去相乘起来呢，我们个别的去把它质因数分解，然后再相乘，最后质因数呢再从小排到大。那最好呢，第4步骤哈，各位同学加一下哈，你要把它变成是指数的，好，次方的表示方法了哈，指数的，好，次方的表示的方法。OK， 太好了。我们在这边呢要判断因倍数因为它已经质因数分解完了，对不对？这是质因数分解完的结果，这个也是质因数分解完的结果。我们要判定它的因倍数的关系，怎么办呢？判定因倍数最好的方法就是整除。OK， 是不是有整除那整除，所以我们就把这边。这里呢是2的平方乘上3的平方，再乘上4，再乘上11的平方。OK， 那这边呢？这边是2乘上3的平方。我们接着呢做什么事情？约分。OK， 好，怎么约分？2跟一个2约掉，因为2的2次方嘛，这是2所以约掉一个2哈。然后3的2次方呢约掉了，所以就剩下多少呢？就剩下2乘上4。乘上11的平方，它可以整除所以这个是它的因数哈。2乘上
3的二次方是后面这一个的因数。OK， 好，那我们来看看这个18是不是这个的因数呢？我们知道18等于多少？18我们把它分解一下，这是2乘上9，那9呢是3乘上3，所以我们用除法一样嘛。OK， 好，我们把这个被除数呢2的平方乘上3的3次方乘上5乘上11摆在分子，然后18呢摆在分母是2乘上3的平方3乘以2次。OK， 那2一次消掉2一次消掉一个3消掉2次剩下1次，所以最后的结果呢是2乘上3 3剩下1次，然后再还有一个5，还有一个11，那分母呢全部都约掉了是1，对不对？那1可以不用写啊。OK， 分母是1可以不用写所以答案就是这个。它是因倍数的关系好，我们来看第三个。第三个呢，同样的这边2乘以5摆在这一边，摆在分子的部分，然后分母是2乘以3。好，我们2跟2可以约掉没有问题2跟2约掉。可是接下来3没有办法约掉，所以分母呢有一个3。这是5乘上11的平方。哇，分母不是1我们说要整除啦，分母一定要是1它分母不是1，它不是因倍数的关系，也就是说2乘以3不是2乘以5乘以11的平方的因数。OK， 好，用这个准则呢，各位同学应该可以去算一下这个那个练习题了好，我们来看练习题。7的平方是否是这个的因数呢？我们当然可以去这样子除嘛，也没有问题嘛这个2乘以3的平方乘以5乘上7的4次方再乘上11除以7的平方分母摆7的平方。OK， 那7的平方跟这个约掉2次。OK， 所以它的结果是2乘以3的平方乘以5乘以7的平方再乘上11。OK， 只有这边7的4次方呢约掉2次而已好，所以它是不是因倍数的关系？它是因倍数的关系第一题是。第二题，8是否是这个的因数呢？我们也一样，8等于多少？8等于2的3次方，就是2乘以3次的意思好，那它是不是2的平方乘上3的平方乘上4乘上13的因数呢？我们知道2的3次方跟2的2次方可以约掉，变成是剩下一次分母剩下2，可是这个2还可以跟这个4约变成是2，可以吧？分母剩下1，所以分子呢从小写到大2先写，然后再写3的平方，再写13。OK， 这个也是它的因数。你要注意虽然这个画起来呢是2的3次方，这里才是2的平方而已，可是你不要忘了4等于什么？4等于2的平方，它还是可以跟分母约分好，太棒了。所以这个判定因倍数呢，最重要的一个方法是什么？是整除好，整除这太重要了。我们要找出所有的因数我们要找出12的所有的因数。找出12的所有的因数呢，有方法1方法1来12等于1乘上12，没有问题嘛也可以等于2乘上6，也可以等于是3乘上4。OK， 所以它的所有的因数呢是1、2、3、4、6、12。OK， 1、2、3、4、6跟12。OK， 这是第一个方法。OK， 那数目字很小嘛，可以这样做好，第二个方法不一样了第二个方法我们可以怎么做呢？我们可以这样做，质因数分解来12，用2 2 6 12，用2 2 3所以12会等于2乘上2乘上3，没有问题好，我们已经质因数分解完了这是第二个方法。可是怎么样去找到所有的因数呢？我们来看看，首先写出1跟它本身。OK， 1就是1嘛，跟12嘛，可以嘛1跟它本身，然后接下来含一个质数的因数，含一个质数的因数就是2啦，对不对？还有呢，还有这里是2，重复的不用重写3。好，含两个
含两个质数的因数，22得4，好，22得4，好，那这边还有一个23得6，好，所以还有一个6。OK， 好，含3个，因为它有3个嘛，对不对？含3个乘起来当然就等于12。好，把这个重排以后呢，就变成是像这样子的。OK， 第一个方法用比较传统的方法，列举法，第二个方法呢就是用质因数分解法。OK， 那我倒要问呢，为什么我们用第一个方法就做得很好啦？为什么你要第二个方法呢 ？Why？ 为什么你要第二个方法呢？原因就是如果这个数字很大的时候，叫做大数。这大大的一个数不是这一个数不是大大的一棵树OK 大大一棵树，有人在这边，然后有一颗苹果掉下来，砸到它，就发明了万有引力这个人叫做牛顿。好，不是这棵树了我们在这个12很小12很小，当然你用列举法是没有问题的。可是如果这个数字很大呢，我们来看下面的个数你就知道了。数字很大的时候用质因数分解法很好来，我们用质因数分解法75除以用5用3可以啦，用5也可以。好，51得5，55 25除以3 ，355。好，所以75呢等于3乘上5再乘上5。好，我们用第一个写出1跟它本身75。这是它的基本成员，是它的因数。好，接下来呢，一个质因数的部分是3，跟5，3跟5。两个部分呢是15，35 15嘛，1555 2525。然后再来呢，再来就是75了。所以它的所有的因数有1、75、3、5、15跟25。OK， 完全依照这个过程去做老师刚刚喝了一杯茶，打了一个嗝，好，对不起。好，来165，一样我可以用3 5 15 3 5 15，然后我用5，51得5，51得5，所以165呢等于3乘上5乘上11。好，它的所有的因数哪一些呢？所有的因数有1跟它本身165。好，一个质数的因数有3、5跟15。所以是3、5跟11啦。OK， 好，两个因数的3乘上5等于15。好，3乘上11等于33。OK， 我这边要把它擦掉，这边写错了好，点。好，是3乘上11然后再来是5乘上11，是55。OK， 然后最后一个3个质数乘起来的，当然就等于165。所以它的所有的因数呢有这么多。OK， 你可以吧？可以好，太好了，来看看这个第三题。第三题125呢，我还是用质因数分解用5。好，52得10， 55 25，然后再用55 25，得到的是5乘以5乘以5。好，你看它的所有的因数除了1跟本身125之外，还有哪一些呢？还有一个质因数的部分是5。好，两个部分是25，对不对？好，然后3个部分是125，当然就等于这个。所以它的所有的因数呢有1、5、25跟125。OK 各位同学用这个质因数的方法去找所有的因数的方法呢，是用在大数的时候，它的步骤是像这样子。OK， 各位同学一定要去练习老师要检查你的那个作业纸上面是不是有跟老师画一样的东西接下来我们来看应用问题有36张边长是1公分的正方形纸片，我们要排成一个长方形，有几种排法呢？可以排成大的正方形吗？如果可以，那边长是多少公分呢？我们知道36张我们可以是排成直排的，对不对？我们前面有
一个类似的题目哈，也可以是2乘上18，对不对？也可以是3乘上12，也可以是4乘上9，最后一个是6乘上6。OK， 好，它排成一个长方形可以有几种排法？可以有这几种排法，有几种？有5种哈，包含正方形的在内哈，有5种。OK， 那他说可排成一个大的正方形吗？当然可以啊，6乘以6就是了。这边36个呢，我把它排成像这样子哈，这边排6个，这边排6个，那总共加起来这里就是36个。OK 哈，它的边长是多少？边长当然是6公分咯，对不对？好，那有几种排法？5种排法哈，还可以排成一个大的正方形吗？可以。边长是多少呢？边长是6公分。OK， 来看看练习题。在上一题当中，如果只有24片纸片，可以有几种排法？来，24片纸片嘛，哈，等于1乘上24，可以等于2乘上12，可以是3乘上8，可以是4乘上6，没有了。OK， 所以有几种排法？4种排法哈。这边1、2、3、4种排法，可以排成一个大的正方形吗？不行哈，因为4乘6也不是正方形啊，它是长方形，所有的都是长方形。OK， 我们来看最后面的练习题各位同学要自己去做做看哦做做看才知道确定了会或不会嘛，对不对 ？OK， 当然老师会在这边讲解哈。好，我们要质因数分解，48质因数分解变成是2，我画得太高了，不过没有关系哈。来，22得4， 24得8，除以2，21得2， 22得4，除以2，26是2，除以2，23得6。所以48呢，其实是2的4次方乘以3等于48等于2的4次方乘以31、2、3、4 2乘以4次好，次方的意思就是乘了几次嘛来162除以2，因为它是偶数81除以3，32得6，37 21除以3，39 27除以3，33得9，所以162呢其实是2乘上3乘了4次，3乘上4次。OK， 25呢是5乘以5，好，然后49呢是7乘以7，好。5乘以5再乘上7乘以7等于5乘了2次，7乘以2次。OK， 哇，这边很大呢，对不对？很大的数字，就是不要怕OK， 你这个是偶数嘛，所以当然是用2去除它，100892各位同学看到大的数字会怕，对不对？不用怕25得10， 24得8， 24得8 26是2它还是偶数用2。22得4， 25得10， 22得4， 22得4， 23得6。好，接下来可以用2不行了，因为它这里不是偶数，这里是奇数。那我可以用3，可以吧？3看看这是7、9， 3不行5也不行很多都不行11可以，1122然后这是22，这是3222。OK， 22，这个要算算看这个就很难算的来，2、5、2、23，老师看到这个问题呢，数字很大2、22余32，这是2、22余10， 102，这是9、99余上，这是3、33，刚好是3可以所以2293来还可以吗？可以用我看看，不行了耶，对不对？好，这都不行啦，所以这个呢，这个因式分解的结果呢是像这样子，哇，2293呢好大的一个数字好，等于多少？等于1000892等于2乘上2乘上11乘上2293为什么会有这一题呢？老师要跟你讲说，大的数字其实很麻烦的好，就等于2的平方乘以11乘以2293
OK， 好，这一题老师要打一个星号咯，好，各位同学要注意一下。我们看第二个题目，第二题目他说列出所有的什么因素，列出所有的因素也还是用那个质因数分解的方法，对不对？因为这个数字都还蛮大的哈，用5，52得10 21，好，注意用3，3、7、21，所以105呢等于3乘以5乘以7，3乘以5乘以7嘛，哈。好，那全部都是质数。来，所有的因数一跟它本身先列出来，哈，3、5、7各有3、5、7，两个的15，两个的21，然后这两个35，然后再来是105，好，所以是1、3、5、7、15、21、35跟105。好，196来，196。除以用2 98 286，好，除以2 4得89再除以7 7 7 49，所以就等于2乘上2乘上7再乘上7。OK， 好，所以1跟196是基本成员，好，然后有有质因数2跟7，然后再有两个22得4，然后27 14，好，还有这个7 7 49，好，三个的24得8， 8乘上22得4啊，4乘以这个是28，所以还有一个28。OK， 这个2乘上2乘上7要注意哦。好，那2乘上2乘上7有了，然后再来是2乘上7乘上7 49再乘上2是98。好，总共就是这么多。OK， 好，所有都列出来了。OK， 好，这个真的要各位同学去练习一下哈。来，216除以2 1得2 108， 108除以2，这是54。好，54除以2，这是27。27除以3 39 27除以3 33得9，好，就等于2的3次方乘以3的3次方。好，各位同学可以自己去列看它的所有的因数。OK， 可以自己去练习一下哈。好，再来跟老师对答案好了。来，这是225质因数分解，好，变成是5很显然的嘛，好，5 4 20 45，再除以5 9，好，再除以3得3，所以是等于3乘上5再乘上5。好，它的所有的因数225，跟它本身，好，还有3跟5。好，3跟5 3跟5。还有一个是33得9，3 5 15，这是两个的，对不对？三个的33得9乘以5呢是45。好，那这边25乘上3 ，25乘上3是75。好，75，然后再4个的全部乘起来就是225，所以这个是全部的所有的因数。OK， 各位同学要自己去算算看哦。好，我们来看第三题。第三题他说，老师有144张边长是2公分的正方形纸板，请问有几种排法呢？排成长方形嘛，好，那144张啊，144张，它有几种？它可以当然是1乘以144，没有问题。它也可以2乘上72，可以吗？可以嘛，然后3也可以，3乘上，就是3 3 42 48是48，好，4不行，5不行，6可以哦，6乘上6除以144是24 ，OK， 好，7可以吗？7不行，8不行，9可以哦，9乘上144除以9 ，91得9， 54 6 56啊，不行，9不行，10不行，11
不行，12可以啊，12乘上12，乘上12乘上12是144 ，OK， 太好了。那接下来就没有了哈，所以它的所有的有几种排法呢？当然有1种、2种、3种、4种、5种排法。那其中所排整的正方形的面积跟边长哈，正方形的当然就是排整最后这一个了哈，排整这个12乘以12，这是12，这是12片，可是他说边长是2公分，所以这个要乘以2，等于多少？24公分，24公分，边长是24公分 ，OK， 面积是24乘上24 ，OK， 那各位同学自己去算一下哦。老师还是算在这边好了，24乘上24不放心美对不对？你自己会去算太棒了，有一个同学说他会自己算，好，算完以后呢填在面积这边，那记得它是什么？它是平方公分。OK， 太好了，这是练习题。最后，我们只有一件事，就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竭力追求。祝各位同学学习成功。